媳妇儿，走喽！不懂了，等等啊！哎呀，鞋在这里。哎，你说我这挺不好意思的。你说这车是你们家的吧？我这大媳妇儿也是你们家的，这孩子一半还是你们家的。我这空手套白狼，赚大发了。带着我的媳妇儿、孩子领证去。姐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这车不会被他们认出来吧？我借的。哦。哎，王希杰是不是也没见过？没有。哦。哎，我跟外星人借的。你盯着点。哦。这车这空调不管事儿啊这。哎，来了来了。就那宝马，跟上那宝马。你确定他们会走这条路吗？他们去民政局肯定得从这条路走。切，你之前还说肯定不会让我怀孕呢。那是意外。今天可不能有什么意外了。你是怎么知道王希杰他们今天领证？王希杰昨天给我发了一条信息。啊？我没回头。你想过没有？万一他还真就这么把证领了，到时候你怎么办？那我就直接到马路上等车撞。他不信任我，他还能眼睁睁地看着孩子没命。你这不是让孩子没命，你这是不要自己的命。反正他一定会阻拦我。哎，那不是他们的车吗？你快跟上呀！快点跟上呀，跟上呀！我能像他们走那么傻的路吗？咱们肯定比他们先到民政局。姐，过了这红绿灯就是民政局了，咱真来不及了，怎么办呢？这样吧，那个停车场离那个民政局还有一段路口，咱们直接到民政局堵他们。这你都知道？我提前来过。儿子，爸爸妈妈带你去领证，你高兴吗？高兴。你怎么还重男轻女啊？万一要是个女儿呢？女儿更好啊，贴身小棉袄。你是不是女孩？啊，是女孩，告诉爸爸。哎，放开！怎么踢我2下？是不是俩呀？你能不能高兴点？咱们俩领证又不去扫墓，笑一个。哎，哈哈哈。
姐，我有点紧张。紧张什么呀？你记住了，你不是去破坏他们的，你是去唤醒他们。既然两个人没有爱情，干嘛要结婚？结了也得离呀。哎，你真打算就这么过去？对，哎，等等，你看，洋洋，哎，这神经病来干嘛呀？先看看他到底要干什么。你俩不能结婚。洋洋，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你不要再任性了。洋洋，我知道我跟你小野结婚，你是接受不了。你闭嘴！姐，可不是为了我，我是为了你。哎，你说他们愣这儿干嘛呢？你闭嘴，那么多废话呢。你看看你眼前这个人，你真的爱他吗？你觉得他真想娶你吗？我告诉你，他今天要和你结婚，就是因为你肚子里怀了他的孩子。我承认，洋洋，我一开始想跟小小结婚，是因为她怀了我的孩子，我想对她和孩子负责。但是其实，我们俩几年前就认识，那时候在我心里藏了一颗种子，直到这次我们相见，生根发芽，我彻底爱上了她。我比你爱她。王希杰，我真的没见过比你再虚伪的人。我告诉你，幸亏琳达告诉了我真相，要不然现在我还蒙在鼓里呢。琳达，你说你真爱他，那为什么那天你在台上向他求婚的时候，你没对他说我爱你？如果你真爱他的话，这么重要的话，你怎么可能忘了说呢？洋洋，爱一个人不用总挂在嘴边上，他是能感觉得到的。我爱小小，我为了他什么都能做。你为了他什么都能做，那我为了他也什么都能做，我比你还爱他，行吗？这神经病爷们儿起来倒真是条汉子啊！哎，小星，我说，要不你就别去了，就你这事儿，他一个人就跟你办了。我不是那意思，我说你也看见了，他对唐小小也是一往情深的，是吧？你不多一帮手吗？恋爱是一个人的事儿吗？姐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我要你认认真真的回答我，你真爱他吗？婚姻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，你到底有没有做好准备跟他过一辈子啊？你根本就没有想清楚，你到现在还沉浸在王希杰跟你表白的那份感动当中。你们俩连谈恋爱都算不上的话，又怎么能结婚呢？好，我替你回答。你之所以今天和这个人来到这儿，要跟这个人结婚，原因只有两个。第一，是因为干妈从小到大对你的管制，让你的心里极度的逆反。你要告诉干妈，告诉所有人，你唐小小的事儿就要你唐小小自己做主。第二，就是因为你误怀了他的孩子，你并不爱他。你也不是对你自己负责，也不是对他负责，你是要对你肚子里的孩子负责。但是你这样是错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将来一定会后悔的。你别逼他了，洋洋，所有人都在逼他，所有人都在逼他，这里边也包括你，王希杰。你现在就在逼他，你逼着他跟你结婚。洋洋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这是爱他吗？我当然叫爱他，而且我的爱比你干净1000倍、10000倍。姐，你告诉这个人，你到底爱不爱他？你如果不爱他，咱们回家。小小，我们进去走。尽管王希杰是个值得你托付终身的男人，
但是你现在根本没有做好准备，全身心的去投入一段新的感情当中。希姐，对不起，我可能真的没有准备好，我还不能嫁给你，对不起。夏夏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希姐，哎，真够热。夏夏，夏夏，吃点东西吧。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我不想再见到你。你为什么还要再来找我？如果你是想来看我的笑话的话，你已经看过了，你可以离开了。夏夏，能给我个解释的机会吗？夏夏，我这次来找你，我没带一点打扰你的私心，我也没有任何不良的企图，我就是想来看看你，顺便送上我的祝福。祝福我？对不起，你的祝福我承受不起。顾军，没想到你还是那么的霸道，那么的自我。你想什么时候分手就什么时候分手，你想什么时候见面就什么时候见面。你有没有考虑过别人的感受？你参加相亲活动的视频我都看过，尤其是最后一期，我不止看过一次。能有王希杰这么好的男人爱你，我真替你感到高兴，而且我也由衷的祝福你们俩。佳佳，只要能看到你好，我内心的负罪感就能少一点。只可惜，我今天让你失望了。既然事儿已经这样了，
我觉得你应该没有办法去向你家人和王希杰家人交代。也许我的出现能帮你度过这个难关。小乔，你相信我。好，我就再相信你一次。可是你今天怎么知道我要去领证的？虽然咱们一直没联系，但是咱们还是有共同的朋友。今天我到你们家小区，无意间看见洋洋在一个车上，好像在等什么，我就没进去。后来我从你们家一直到民政局这一路，我发现有辆车在跟着，所以我就觉得今天一定有故事。当然了，这个故事才刚刚开始，我相信之后一定会更精彩。喂，妈。是，我们是没领成。什么？没领证啊？哎，为什么呀？煮熟的鸭子你还能让给飞了？喂，喂，希姐，希姐，喂。什么？你和王希杰没领证啊？妈，你现在就别再问我了，行吗？有什么事情我回头到家再跟您说，好吗？没个女人对我这样，没有什么原因，我就是觉得我们都没有准备好。我觉得如果这样领证的话，可能我们会后悔的。或许我还没有那么爱他吧。我说的这些您能够理解吗？对呀，您又不懂，您还非要问我。好了，我现在很忙，有什么话我们回头再说。再见。怎么回事儿啊？这都去了民政局，怎么没领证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不过啊，这没领证也不是什么坏事儿。这王希杰啊，本来就配不上咱们家小区。行，你就少添乱了。你说什么你？他们没领证啊？对，他们没领。为什么呀？他说他什么？他好像没那么爱王希杰，所以啊，就不嫁给他了。不嫁了？哎，妈！哟，妈，这怎么回事？妈，快起来！不好意思啊，我妈她，你就知道的。我当然知道，我当年也没少受她的这个苦头啊。爸，您就别逼我了。什么？姥姥她，妈，
您倒是说啊，姥姥怎么样了？你还好意思问呢？啊，姥姥身体一直不好，你不知道吗？不是，小小，你姥姥一听到你没领证的消息，她就昏倒了。叔叔阿姨别着急啊，咱们先等等，人已经在抢救了，一定会没事的。你来干什么啊？你给我走！我不想看见你，小的姥姥也不想见到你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在这儿瞎嚷嚷。大夫，怎么样了？病人是失血性中风，暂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是恐怕会瘫痪。瘫痪？病人暂时失去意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恢复。姥姥，你还有脸进去？姥姥就是被你害的！你给我滚！妈，滚！你滚！让我看看姥姥吧。滚！小小，你稍微等一会儿啊。姐，虽然今天王希杰和小小没能领成结婚证，可是我为什么一点都高兴不起来呢？是因为顾军的出现吗？跟他没关系，那个人就是个意外，我就是不高兴。你不要想太多了，小小他也没怪你啊。其实，在他心里，他很明白，因为你及时出现了，他才做出正确的选择。姐，要是没有你，可能我这辈子都不会明白这个道理，而小小今天，也就很有可能会做出一个错误的选择。谢谢。没有，是我应该感谢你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以为自己是个敢爱敢恨、活泼开朗大方的女孩，可是今天听到你在他们面前慷慨陈词的时候，我忽然觉得自己特别的阴暗，特别的懦弱。你对他们说的每一句话都是我想说的，可我为什么就不敢站出来跟他们大声说呢？同样是对一个人的爱，你真的比我勇敢太多，单纯太多了。不是姐，其实你对王希杰的爱，我能感受到，也能感动我。你别想太多了，你的付出一定会有回报的，一定。这个世界上很多付出是得不到回报的，但是你不付出，绝对得不到回报。有很多人是为了得到回报而付出的，我就是，但你不是。你对小小的爱是不求回报的，所以我应该向你学习。来，我敬你一杯，愿我们永远年轻，永远单纯，永远能够热泪盈眶。怎么样？
样？细节电话还是没开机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要不这样，我先去医院找小小。姥姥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他们家肯定乱成一团糟。你去趟合租房，看看细节在没在。好。那你慢点啊。怎么是你？少天，请进。小小，顾军，阿姨他们呢？他们去给姥姥办住院去了。阿姨不让我们去，说是我们害了姥姥。没想到会闹成这样，我真的没有想到。我知道的，小小，你心里也难过呀。我是穿越了吗？你为他做的这些，好像是以前杰子给你做过的吧？我欠他太多了，我这是要还债。没事儿，他倒真没觉着你欠他的。不管他觉不觉得，我都要还这个债，而且还一辈子也要还。晚喽，真晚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想啊，你拿一刀把他的心嘁里咔嚓大卸8块了，然后呢，再假模假式的、小心翼翼的拼起来。你说他这心还能跳吗？小雅。小雅，小小，顾军，要不然我自己上去，你先回去吧。咱不是说好的吗？我妈这个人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害怕她又让你难堪。哎呀，没事儿。你说你上去了，阿姨那一肚子火不都发你身上吗？又得拿孩子说事儿吧。我跟你上去，最起码能帮你分担一些。咱们俩表现的有点旧情复燃的感觉，这样就能转移她的注意力啊。哎呀，你就看我的吧，啊，走吧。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呀？希杰病的到底严不严重啊？阿姨，我这不是怕您担心吗？他就是发烧，昨天江一晴一直陪着他来着。我估计睡个觉，吃点药就好了。行，那阿姨先不跟你说了啊。我呀，先去小小家去看看。哎，阿姨，你可不能去啊！我跟你说，喂，这下可热闹了，顾军还在小小他们家呢。杰子他妈要是看见，指不定怎么想呢。我可不能让他去。哎，
你拦不住的，该来还是会来。你预感的还真挺准。上次他俩去，你就说心里不踏实，果不其然，真出事儿了。我觉得这或许不是一件坏事儿。小小心里有顾虑，就这么稀里糊涂和王希杰结了婚，反而埋下了一个更大的祸根。话可不能这么说，这个什么顾军突然之间出现，明显的就是对小小贼心不死的。我看小小和希杰这次是真悬了。顾军是小小的一个心结，这个心结如果解不开的话，小小永远没有办法从阴影里走出来。昨天一大家人呢都在那儿，什么情况呢？你也都看见了。人家嘴上不说什么，但是那意思，明摆着就是认准啊，是咱们家人呢把老太太气成那样。我呀，这后半辈子是没法在自个家兄弟面前抬起头来了。妈，事情是我惹出来的，他们总不能怪您吧？实在不行，我去跟他们说。要打要骂都冲着我来，有我这个老的在，人家怎么可能把这个气往你这个小的头上撒呢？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我说你们俩都别太自责了。这老太太身体呢一向不太好，说句不好听的啊，没准遇上什么好事儿，一激动，保不齐会出点什么状况。只要咱们把孝心给尽到了，也就够了。你说的倒轻巧。咱们这孝心尽到了吗？当初老太太为什么要住在家里啊？还不是因为小雪这婚事儿啊？现在可倒好，老太太人都瘫了，小雪这婚事还没结呢，咱们就这么尽的孝啊？哎，你这么说可就不对了啊！老太太的意思一直是让小小跟希杰结婚，不就是你在拦着吗？人家那天去领证的时候，你还在家拼命的絮叨，好像跟做了什么赔本买卖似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他们也就是没结成婚，就算是结了，早晚得给你搅和黄了。不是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是说老太太只要在咱们家，早晚得被我气病了，是吗？啊，合着千错万错都是我一个人的。不是，叔叔阿姨，你们说的这个事儿啊，没那么严重。咱们眼下最重要的就是协助医生积极配合治疗。尽早的让老太太早点康复，是吧？哎，对了，我还没顾上问你呢，你怎么一直就跟到我们家里来了？我问问你啊，你这次偏偏赶上小小结婚领证的节骨眼上出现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不是我翻旧账，要是当初你和小小结了，那今天这些破事儿还有吗？你不觉得？你才是这罪魁祸首吗？妈，您讲点道理好不好？再怎么说你也不能把这账算在顾军头上吧？我不讲理，我这不是帮你讲理的吗？当初你们俩不就差领证了吗？那家里也同意，他以后他怎么就不明不白把你给甩了？这事到现在我还没弄明白呢。现在可倒好，他一出现你就把他领家里来了。我说你一个姑娘家家的，怎么就不能矜持一点啊？这不是您昨天让我给您个交代吗？我才把顾军给叫来的。不是什么？你又跟他好上了？小晴，你醒了？小小啊，我
我呢不想干涉你的感情生活，可是你现在毕竟怀着王希杰的孩子，你又打算和顾军重新走到一起，哎，那你怎么跟希杰交代呀？啊？跟他交代什么呀？用得着跟他交代吗？他当初让小小怀孕的时候，怎么没提前跟咱们打招呼啊？你是不是要跟顾军在一起？这是后话吧？啊，你现在赶紧把这孩子给我打了。妈，您怎么又绕回来了呀？什么叫我又绕回来了？你这是自己绕回来的。当初让你打胎你不打胎，现在可倒好，我们一大家子人陪你折腾大半天。你说你这婚没结成也就算了，还让姥姥气瘫了。你说你这孩子不打了，怎么跟我们交代呀？我跟你们有什么好交代的呀？我早就说过了，结不结婚，跟谁结婚，什么时候结婚，这都是我自己的事儿。更不要说这个孩子了，他现在在我的肚子里，没有任何人能够代替我决定他的命运。是，姥姥最近为了我的事儿是操了不少心，可是她今天住院了，也都是被您给气的呀。嘿，你自己可以在自己家里不讲理了是吧？啊，你是不是哪天把我气瘫了，你也就踏实了？不是，阿姨，阿姨，您听我解释。是这样，小小决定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我特别理解他，我也特别支持他。你什么意思呀？小小，那有的事儿，咱们就不瞒着阿姨了。阿姨，我今天跟您说实话吧。我跟小小分手的真正原因就是，我们要不上孩子。什么？昨天，小小才告诉我，我们俩分手的真正原因，他谁都没说。阿姨，您说，这么长时间，他得受多大委屈啊？不是，那为什么一直没要上啊？我们家里人都觉得是小小的原因。分手之后，我到处去做检查，得出来的结果都是我自己有问题。你不孕不育啊？啊。来，喝点水吧。都喝了，谢谢。你以前照顾我的时候，我也没有说谢谢啊。江一晴，昨天那一切你已经看到了，你也应该明白，我现在是有多么离不开唐小小。所以咱们俩之间啊，希杰，我们刚分手的时候，你不是也一样放不下我吗？所以事情没有绝对的。不一样。我一定会娶唐小小。为什么？就因为她怀了你的孩子吗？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怀的也是你的孩子。你自己相信吗？你还是走吧。走吧。你还是难受跟痛苦的时候比较可爱。我今天来呢，一是想看看我能帮上什么忙，为老太太做点力所能及的事情；
二呢，是想听听小小的真实想法。这昨天2个孩子高高兴兴的去领证了，怎么这事儿就黄了呢？三呢，是希望你们2位别着急，保重身体。老太太菩萨心肠，肯定会康复的。哎呀，谢谢你啊！你先等会儿吧，啊，我和顾军聊完了，再说咱们2家的事儿。哎，好，不急不急。妈，您看您刚才跟顾军聊的也差不多了，要不然让他先回去吧，省得在这儿阿姨说话也不方便。叔叔阿姨，那我就先不打扰了。别呀，你们俩的事儿才是重点，这毕竟涉及到你是不是跟他复合的问题。啊？他们俩要复合？哎呦，你终于醒了！我跟你说啊，出大事了！小小她姥姥听说你俩昨天没领成证，一口气儿没上来，中风瘫痪了。什么？小小姥姥瘫痪了？